哇，哎，这里有十几种颜色，我们先从颜色下手嘛，对不对？设计师帮他们选了颜色了没有？嗯，让屋主自己看他喜欢什么颜色就。妈妈，最喜欢暗色的。啊，你也没事喜欢暗色，人家是光明正大，你喜欢暗暗的。女儿呢？要听女儿。女儿嘞？也是喜欢暗暗的，对，哎，对的，所以是模拟嘛，模拟，对不对？对 ，OK， 其实暗色应该有它的好处啦，对不对？暗色，嗯，有吗？对他工作忙的话，我可能比较容易。既然妈妈呢已经选择了暗色，所以浅色我们就不用再想了哈。老大，我跟你讲，要叫他们哦拼几片出来，因为面积大一点才看得出那个感觉。Good idea， 好，已经准备好了。哇，办事能力很高，真好。三色你装在房间的话，看起来会比较温暖，比较 cozy。可是这个你装起来的话，会把那个整个地方看起来更大。这个比较好耶。看看你家又觉得白的比较好。来，一二三，把它拖住。方便你打理，你没有时间打理的话，我觉得深色还是最适合你。对啊。所以清洗啊这些维护方面是很麻烦吗？不会啊，只要你用那些纸拖把。跟着它的纹路360度这样慢，或许就没问题了。而且这种地板真的很好，就是很耐刮的。它有 stain 啊，还是慢到火？哇，哎呦，都无所谓。哦，所以它是不会留下那种就是被烧伤、灼伤的痕迹的啦。对，最终是看看你自己喜欢深色还是浅色啦。你只会从深色一直骂到变浅色，你绝对不会从浅色一直骂到变深色。不过它浅色会一直踩到变深色。